是你家吧？我这都上来了，还搁这边等着呢。说你我要不打电话，你得等到啥时候去？哎呀，你不得刚那块过来呀？这台电视是吧？不，那个。屋里的啊。屋里的。来打电话，我看看什么情况。没信号。那你这有大电视，怎么还看个小电视呢？啊？你这有大电视，咋还看个小电视呢？啊，这晚上不方便吗？没有。来，看你。这也看不着啊！你拆它，我也看不着啊！哎呦我去！你看，这怎么还掉了呢？这是哪一根啊？这是这根啊？掉了？不对呀、你那光缆搁哪儿过来的？啊？光缆入户那光缆搁哪儿过来的？这是，他这边往回我那么捋一下。不对，那光缆在哪儿呢？不对，这是电缆。我这入户那个，这不是，我说入户那根线搁哪儿去了？嗯，我入户那根线呢？看这个吧，这不是，这不是，你接上看看。不是。你看，等会儿我看看那屋，这不咱们这屋呢？来把，哎呦天，这线怎么这么挤？这是那什么电脑？稍微欠点缝啊，我看看。那儿呢，那边那儿呢？看没？那电源掉了，那白盒没亮。这个盒啊？对。啊，这个还有个电源呢。对，它电源搁哪儿了？搁哪儿塔着的？你先把这扣上吧，这边不用。啊？这边不用，你把，别给线压着了啊。先不是，先这边撂下得了。对你这边这个电源搁哪儿出来的？来，我看看一下。那电源都在那边插的。在这儿。这个电源没给电啊，这个。这个电源没给电。你先别挪，来，这儿，那你这儿呢？你跟那边拿，跟那边伸手，拽出去。你这电拔了，它能有节目吗？亮了，就回那屋。啊，这边还有一个电源呢，这么俩电源呢？对。我去，这钱呢？遥控呢？遥控。哦，这儿。怎么欠费了啊？你交费了吧？今年？啊？今年交费了吗？交了。啥时候交的？我去年交的，交了停了，用了3个月，停了，完了我昨天开的嘛。昨天开的。啊。完了。昨天开了就没有呗，是吧？对。那你等着吧。正常这个费用续过来之后1个小时，1个小时之后才有节目。昨天他告诉我1个小时就。对，是1个小时，但你那屋电断了啊，那屋电断了，它过不来。
啊，你就是说那个长就那费用它过不来，因为是你这边那边一断电，这信号过不来的话，它那费用它也过不来。所以说现在等1个小时，如果说1个小时还没有，你再给他打电话啊。现在这边是没问题了，你记住那边的电源一定要插着啊。哎，你要不插的话，你啥他也过不来。你就哎，这来了。你要不然等那边电源不插，你等多长时间他也没有。你这个是有一个电源就插上了，就那干啥了吧？这俩的都插上了。你这多长时间没用了？你们这观点比较乱，我们刚25亩就停的。停半年多了啊。那行了，想着吧，行，那冬天在这了，想着吧，那会儿还一个电源，到时候下回想着那个别老断电就行啊。好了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这个维修呢问题不大，就是说这个用户这挺长时间没用了，屋里有几个设备都给忘了。这小光机不插电呢，自然它就没节目呗。以前有不少网友说过，说你们有线电视的设备吧太多太乱套。其实你也不想想。这联通、移动、电信，他们的 IPTV 不也是2个设备吗？一个光猫，一个机顶盒。这怎么到我们有线电视就变成太多太乱套了呢？以前有网友问过我，说是你们的设备，这个小光机呀和这个机顶盒能不能做到一块儿呢？如果说做到一块儿，就用这一个设备，是不是这就利润很多呢？其实我以前每当维修的时候，每当碰到这种小光机坏了的时候，我也总在想，能不能给它做到一块儿呢？其实，在理论上这是完全可行的，但是厂家为什么不这么做呢？后来我想一想，应该是有一个原因，就是说现在新盖的楼房光纤都是预埋好的，比如说光纤给你预埋到这个位置，这个时候你电视要是也放这儿的话，那么这种集成设备完全是可行的。如果说你电视不想放这儿，你给放到那边了，这个时候问题就会出现了。机顶盒放这边，电视放这边，那中间要怎么连接呢？难道说你要预埋一根10几20米的 HDMI 高清线过去吗？或者说是你调台的时候，遥控器这么调台吗？这完全不现实。解决方法呢，只能说是从预埋这个位置，你再下一根光纤到你电视这边。但是问题又出现了，我以前也说过，光纤这个东西吧，挺脆弱的，打个小针小弯，哎，就会影响光信号。这装修的时候稍微没做好的话，到时候你这根线就算白下了。另外一个，假如说你家有2台电视的话，这光纤呢还不好分线，所以说这种也挺麻烦的。所以说现在这种光电转换设备和机顶盒是分离的，它就能很好的解决这种问题。光电转换设备像小光机啊、光宝啊，直接放到光纤那个预埋位置，再通过网线同轴电缆连接到这边的机顶盒。像同轴电缆和网线一般预埋的时候都不会出现问题，这样呢也能解决你的需求了。所以说现在这种方式我觉得还可以。当然了，这只是我一个维修员的想法。至于说上级和厂家那边有没有其他的考虑，那我就不太清楚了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